来，咱对166年11月初4中即到位啊，讲商务员 Nicholas Renius 伫中国月18号对日本的出岛，来写互长官阁下甲福尔摩沙议会迄张批。对注脚有写讲，即个写互规伊个批166年10月18号会当参阅倒位我这拢免看。人个来直接看日记的本文写讲，因对 Graveland 号的军官听到迄个无讲道理的可恶的海贼国姓爷，率领遮尔强大的军队，遐尔忽然间来即个袭击福尔摩沙，深感悲伤，也听到迄只快艇 Hector 号爆炸而伤心，同时也听到迄只 Maria 号航离开遐，因此和其他人商议决定要派即只 Graveland 号改动 Devink 号甲 Emanhorn 号尽量较紧做战术增运军事行来处队，尽力攻击敌人，并且要来处队听候长官阁下的命令。然后，迄寡船只就按照这个决定启程出航。迄时有流言传说，那亲像国姓爷已经夺取福尔摩沙了。迄寡马赛人吼，迄寡马赛人，咱来看第6条注脚。马赛人讲是指贵人一带的原住民。贵人遐的原住民叫做马赛人。开始，迄寡马赛人开始举起头来，公开敌对尊贵的公司。虽然用尽各种真细腻的办法，但是嘛是无法度赢转，甲因的归顺敬仰的心该赢倒转。因咧显化讲，现在无阁是公司的奴隶咯。以后也无愿意搁再做公司的奴隶咯，因为迄是逼迫违背因的自然的生活。了后，迄个月就是6月13号 ，Graveland 号甲 Devink 号第2次对台湾去到贵人，迄时进入淡水的通道已经被当地居民所阻挡。6月啦，6月其实已经国姓爷已经来台湾遮已经4个对头是5个6个1个半个啊吼，这当中发生伫贵人遮的代志吼，因为其他人对因迄种顽固粗暴无可奈何吼，无答话吼，无答话就是无可奈何啦吼，因为其他人对因迄种顽固粗暴无答话，就像因捌体验过的安尼。因为伫今年5月中，捌派一只增运作战用的庆记荷药、肥肉、点仔甲以及10担烧麦，甲一寡材料要送去淡水。但是伫途中，敌人就用锁啊，甲迄只船吼电条咧，甲货物拢抢夺去。因为即个意外事故，因就调查因的现况情势，发现讲上严重的情况是，因所存的米上侪价格只敢会当供应5个月份的食用，荷药大部分拢已经袂当用啊。而迄寡泡价，因为一直咧落雨，如果已经有2年无抹即个无顾即个什么点仔加吼，所以已经完全拢被旧歹去。泡价个旧歹去吼，迄个 Victoria 碉堡也已经差不多拢完全拢已经放落来吼，所有即寡物资欠缺的情形、力量薄弱的情形和各种困难的情形吼，为着要避免遭遇悲惨的灾难，即个 Renius 的商务员吼，决定要调集贵人的议会
议员，并且要邀请上主要是军顶的军官来参加会议，让因来解说，并且请因来提出意见。首先，伊讲，甲归人的驻军全部当作撤离，坐 Graveland 号甲 Devink 号去日本，去对日本参加改为救援的船只甲军队来攻打伫成功的军队。安尼做是毋是真好？而且因已经看到几若工有新仔人作战用的篷船来测量归人的港湾，无怀疑国姓爷一定会来攻打因。商务员瑞尼尔先生甲上述迄寡意见参加会议的人陈述了后，因对此拢无接受。因讲，阮应该甲公司所有的资产，拢尽可能做来装入船里，然后确认迄只装船了后，确认拢装船了后，就着行李归人前往日本去。即个代志因安尼讲定了后，就问在场的船长甲抱气员，请因表示意见。应该安怎做，才对尊贵的公司上有好处、上有利益？特别是因为讲，伫阮想要麻烦因的船以前是因甲即个悲伤的消息早来处理的，但是即寡人拒绝表示因的意见，就是讲，因就是甲即个台湾被占的消息早来归人遮嘛，所以即寡人拒绝表示因的意见哈。因此，这个 Ranius 呢，就是归人的商务员不得不严肃来用强迫的方式，声色俱厉来对因讲，声色俱厉，声色俱厉啦我的叫唤你对因讲声色俱厉啦，应该是厉害的厉嘛对因讲，因必须要重新表明态度。是认为讲，阮应该继续留踮咧处地，听候着因前来，或者是应该离开主地，前往日本去。安尼讲了以后，因才总算同意表示意见，讲因确实认为坐因的船离开归人去日本，是对尊贵的公司较有好处。上述这个 Ranius 也甲这个会议的决议录的抄本当作寄来互阮，寄来台湾才阮看这个 Ranius 要真恳切要求讲，如果伫咧伊寄来普吉呢，或者是其他的所在有错误，请毋通归罪伫伊，因为伊长期破病，身体衰弱，无法度亲自监督处理，只敢来当用尊贵公司的即寡职员来处理。最后，伊希望伊伫归人所做的代志，会当伫巴达米亚完全负责。伊会当伫巴达米亚完全负责。因暗开始对北方透来强风最后一句话实在是有一寡文学上的迄种温柔啦就是隐喻啦对北方透来强风因伫北方的即个归人淡水归人遮的军队。撤离开，放杀因去日本啦继续看11月5号拜六，早起好天。等下我搁看一下章，即个11月4号，咱头前无读的部分，我看是讲啥。我用目睭看，真紧扫一遍对，顶头无读的，就是主要是即句话啦就是咱拄则，咱今仔日自头到尾读的部分，就是即句话就是总结啦讲，咱拄则所提起的迄寡描述是
印第个国下甲商务员 Nicholas Ranius 按怎伫咧召开会议了后，将归人的全部驻军对遐撤离，做迄只 Graveland 号去日本岐山的情形来甲阮讲吼。即个人来甲因讲是对日本我的船啊吼，甲因讲吼，甲即个消息早来互因。好，来咱继续看11月5号，拜六。早起好天，真侪新仔人伫对面的北山尾武装列队，相信是郭姓爷亲自伫遐咧检阅军队。上午，几只阮的小船增运新线舰进来，入来港内可敬的福尔摩沙议会召集开会了后，也召开法务会议。艾瑞，你捌听过什么叫无大话无？无可奈何啊？捌学过无？那无咱即马来学啦吼。无大话，大话 TA。OK， 芭比欢迎吼。大话。竟然无打我。好，我头前放一下Wild卡。是毋是有2个 N 啊？我都袂记诶。嘛无咧？为什么无？我用汉字词吼。哦，我认，是第7条的大1732553，所以是别头这大话吼，无大话。但是我为什么较早拢一直记做是大话呢？1753、13253，7跟5拢变调变第3条，大话。无大话，无大话是无奈低头，无法依大话，无法依大话，无大话得人美乐，风机器弱者。当然，我嘛是会当读做奈何啦吼，无可奈何吼。好。11月初6，礼拜日，天拄光，就忽然间对北线尾发射4发炮弹，其中3粒炮弹无拍着此地，但是最后迄粒毋落过北平的刑场，佮对长官阁下办公室的窗仔门顶头落过去，并且落落来吼，就是穿越过去，并且落落来吼。因为迄粒炮弹落伫咧上述长官阁下的后面，吼，互迄当阵伫咧遐办公室呢，已经做过即个招募工人的少年人，吼，规个身躯衫拢全是即个土粉，吼，招好土粉，并且互迄个规个文书当中有一个人的头壳被落落来遐拍轻伤，吼，今仔日。下晡，长官阁下下令定做是禁食祈祷日，主要是因为每一个基督徒拢必须要对心内对心底谦虚准备好健壮的心灵，并且要做好准备恭敬来到伊神圣的教会里来跪落来，阮公义威严的上帝，虚心恳求，迫切祈祷。真诚忏悔，慈悲宽厚、无所不能的天父，祈求莫放杀阮，恳求将伊一个受气的手来
对阮身躯刷开，搁再来按照伊的信息里面阮，安尼，互伊被破坏的教会得以重新建造起来，互阮得以对异端独裁的国性也希望中来解脱出来吼。拄则我念的这段吼，其实和一般因基督徒的祈祷文吼是差不多，就是安尼啦吼。你若听因即个，尤其是长老教会的信徒，你若祈祷吼，差不多就是安尼祈祷法吼。就是讲因平常时祈祷书内底，就是安尼你讲的吼。即你可能对毋捌接触教会的人，或者是外面的人吼，听着因用安尼用安尼台语咧祈祷吼，感觉哇，真文雅，真吼，真好听吼。其实就是嘛是足白话啦吼，是因为平常时咱讲话的时阵无用到即寡词吼，所以较袂晓安尼讲。后来咱继续看吼，因为即件事毋若是一件重大又佫非常需要的代志，而且尤其是每一个敬畏上帝的人，拢会当谦恭来开始祈祷的代志。因此决定要通知每一个人，拢会当按照伊家己上渴望的想法来祈祷。安尼每一个人即天例外吼，拢会当来自行祈祷。愿上帝因此来赐下伊的怜悯互阮。暗头啊，大船哈索号甲安克vin号载着 David Hartwell 阁下对西奈海转来到此地停船处。俄罗自卑的上帝保庇因平安转来，希望明仔载会当对上述阁下听到好消息。今仔日敌人对北线堡发射30发炮弹，但是无收到效果。永安归暗平静好天。11月初7礼拜一。即天落长啊，阁是足长的一篇啊吼。好，咱来个读者。黎明的时阵，天气真好。迄时哈特沃阁下来起山甲阮讲，因无法度去过人甲淡水，但是却伫咧顶个月13号带领快艇阿克vin号、哈索号以及小便队船 Lennon 号去到英灵市，头前的港湾停船。遮一个注脚第一条来看嘛，英灵市讲啥？讲参阅某一本书啊，吼，最后是淡水 and the coast van China 吼，这是荷兰文的款啊，这我不该确定，什么淡水的什么希腊安尼。哈特沃以台湾的代表前往归人淡水甲西南沿海的航海日记，翻译啦，讲参阅这本书啦，吼，这本航海日记，吼。伊对遐写一张将伊客气的批来寄去互当地长官，因此迄个长官数次诚恳，邀请伊亲自去拜访伊。等下我来查一下英灵市是伫倒位？英灵，即马地图无即个地名。其实即马来 Google 有啦吼，讲英灵通常是指是那福建省泉州市的辖的历史名镇，就是泉州市所辖的一个历史名镇，叫做英灵镇吼。另外是台北新北市啦，土城区英灵地区，设有台北捷运英灵站。
当然毋是市这啦吼，那是即个福建迄边，即嘛是叫做石狮市吼。我查一下吼，石狮市，石狮，所以应该是泉州腔啦吼。我这是港腔口的吼。泉州腔，泉州市吼，即嘛叫做石狮吼。讲是一座拥有超过600年历史的古围城吼。大明时期是防御海贼甲外来入侵而建造，就是为着即个目的来建造，真有战略地位吼。好，到这。就是伫你若看地图啦吼，就是伫即嘛泉州吼，泉州是一个港吼。应该是讲泉州是一个海湾吼，讲毋对，是一个海湾吼。即个海湾的南边吼，南边就是即个石狮，就是古早叫英灵吼。好 ，OK， 转来遮，讲即个哈德沃伊带军队本来要去归人嘛吼，结果去停伫遮吼，英灵遮，伊就对英灵遮写一张批真客气的批寄去互当地长官，因此迄个长官吼，就数次吼诚恳邀请伊亲自去拜访伊，并且讲若伊去拜访的时阵呢，会受到热烈的欢迎甲亲切的款待。但是即个邀请被真礼貌来甲伊拒绝吼，因为考虑拒绝下底有注脚，看觅啊，第二条。第二条是讲你会当去参考英灵市的长官代表塔坦政府写予哈德沃的批的翻译。因为考虑到讲迄时咱继续读落吼，为什么拒绝呢？因为考虑到迄时事实拢有敌人出入的即个情势，对因也爱有所警戒，所以就派上级商务员Melchior Hurt 和普记员 Jacob Clework 代替伊去拜访迄个长官，因会航的情形详述记载伫下面。因拜访即个长官应该是毋是大明啊，是大清啊。你若看对遮讲是塔坦吼，应该是大清的军官吼，长官。好，因回航的情形，咱来看因转来即个记安怎写吼。讲英灵市街是伫咧海边啊，看起来是一个古老的城市，已经被塔坦人来征服，就是已经收归大清啊啦吼。目前无咧交易往来，所有的街路拢看袂到物件咧卖吼，看袂到你做生意的就对啦吼。但是看到真侪散车、垃圾、抬高有臭味的塔坦化的西那人，塔坦化的西那人就是开始留发即个头脏，即个边头脏啊啦吼。有个散车，有个垃圾吼，这是标准配比啦吼。这个城市的城墙并毋是介悬，但是顶面有枪眼，伫遐会当徛一个人。总共有4个城门，但是拢真老真旧，而且破落不堪。阮也看到一半街路已经损坏去，遐的厝是用
砖仔甲黏土所起造。地上伫咧大礁石中间吼，有铺像是地砖的碎块的物件吼。厝顶是坎下吼。伫咧即个拄则讲伫咧大礁石中间，涂骹是大礁石有铺一寡地砖的碎的地砖啦吼。厝顶是坎下吼。伫咧即个城市的外面。有农夫甲渔夫的徛家分散伫咧规个区，放眼看去，伫咧1、2里远的所在呢，会当看到因的番薯田，迄是真有营养的食物。而米呢，因就对内陆来供应。伫咧即个城市呢，阮看见有数种蔬菜，但是数量真少。西班牙的云角啊。就是你吼，伫厝地会当通用，但是荷兰钱呢，遐个物主呢无介意要伫吼，就是遐做生意要用荷兰钱较恶啦吼。例外即敢若咧渔夫吼，阮会当用荷兰钱和遐渔夫合理交易，毋过伫因的市场上通用的是铜钱吼，而铜钱对阮是真无方便。张官地，即个官地的地，我阁袂记安怎读啊。官地吼，第二条，张官地的事务相当有气派。伊的服饰即个事要安怎读啊？事吼，伊的侍卫吼，侍卫，伊的侍卫甲家仆，全部拢是土生的塔坦人，就是全部拢是即个。温州人啦吼，即寡侍卫甲家仆，阮估计有30人，一律身穿红色长袍，头戴毛一个彩色的软帽仔，帽仔顶夹着一条长长的红色的丝缨，丝缨就是缨要哪解释？缨穗啦吼，穗啦。鹰，他说鹰，也就是鹰哦，无鹰，红鹰无吼，所以读鹰好了吼，红鹰无鹰，罗瑞鹰，这是一种无啊啦，罗瑞吼，洛丽吼，罗瑞鹰，白鹰。西鹰，我都毋知啥叫白鹰，啥物叫西鹰吼？哦，可能是马的鬃啦吼，马鬃吼，西嘛有鬃嘛吼，头鬃啦吼，所以白鹰、西鹰吼，无鹰吼，安尼知影吼。来看一下台里大书店有收即个字无？应该是无啦吼。无定有收卖无影，查看觅。哦，有收即个影字吼，就是帽仔的红色的西影吼，红色的那敢若鬃毛相款的嘛吼，所以无影。马的鬃吼，马的鬃嘛叫做影吼，所以拄则讲马影。好。咱转来即个第七写讲，伊迄个侍卫家仆30人吼，伊都身穿红色长袍，头戴软帽仔顶夹着一条长的红色丝影吼。伊家己是一个土生的塔坦人，伊的徛家伫个迄类的厝是属于真庄严的，因为伫囥倒啊迄个静厅里有几个大的石头雕像。
安置伫一个有插过的即个隔间房的头前吼。啥物叫做有插过这个隔间房？就是咱叫做屏风啦吼。就是伊的前厅有几啊大粒的石头雕像，插伫咧屏风的头前嘛吼。伫遐真慎重整齐来放伊的武器、家当、甲其他的器械吼。这讲是即个长官的，算伊的，毋知是公馆的，还是即个算办公厅啦吼。即个城市有真侪妇女吼，真侪妇人带着真侪囡仔，但是即寡人是西那人，就是即寡人是西那人，毋是塔坦人吼。因为好闲，走到街路顶起来啦吼。哈特我至少目前也看袂出即个城市有啥物吸引力的商品会当买。除非阮经过一段时间不断继续来采买，才有可能来吸引大生意人来遐。即种生意人被阮吸引来的可能性，看起来是有。因为即种情形，阮要离开的时阵呢，已经比阮拄则到的时阵，伫真侪方面拢改善真侪。即个永宁市是伫咧北纬24度24分的悬度。哈特沃阁下决定要阁再试咧航王淡水甲过人去，起定出航了后，伫咧面前遭到东北方所透来强风的袭击，透甲迄寡棚拢强要拔袂掉。天光的时阵，看到讲毋若落地伫咧受风的方向，也伫阮的背方面，因此决定要改动其他船只航往即个海流的海湾的东角的所在。阿肯民号也去遐咧停船咯。因伫迄个角湾停船无偌久，风力就搁较增强起来，毋过是对东方吹来吼。并且迎来大海涌，直到因被吹离开迄个停船的所在。遐海底的土真松软，但是土质有粘性，加在如因所期待往后面飘去。因为虽然讲已经放落第二个钉来固定，也是被吹离开迄只阿克文号，约有一海里外的距离。迄时定人所讲的，爱选择上确实的来取代无清楚的办法。阮认为讲毋是办法，理由是永宁以外，阮毋知影有搁较安全，或者是有明白的其他的所在，而阮又搁承受着极具增强的狂风巨影的袭击，急剧增强吼。我拄就是，这里我不要读，急剧的剧。读做巨吼，巨就是捆绑吼，或者是惊吓、赶紧、忽然吼，拢是巨吼，巨吼。而阮又搁承受着极具增强的狂风巨影的袭击，每地拢有危险，所以阮宁可航往永宁去。中昼的时阵，即个希望又搁落空，因为即个希望失落了吼，因为狂风无如阮所期待减弱落来，还搁颠倒搁较增强起来。迄只快艇阿克vin号真。哪像深夜烧伤吼，安稳伫咧狂风大影之中呢，靠着钉来顶下来厉害。暗时啊，该动迄只哈索号总算是真危险的，去到永宁海湾，伫最深3线半的水底吼，刷一个所在停船。3线就是3人悬啦吼，3线半，3人差不多甲3个半人的悬深度吼。迄时海涌真大，啥物代志拢袂当做，
所以就真细腻境界来度过这个暗暝。天光了后，阮派人送批去环去岐山，要去询问五方的人的情形，但是因为迄个海涌真大，加上即个飞驰的狂风，伊是用飞驰啦吼，飞驰吼，无法度去上岸，迄是非常寒冷刺骨的天气。五方的人毋敢去冲涌岐山，但是过当日因又搁鼓起勇气来，因为过当日主宰大海的上帝平静甲风涌平静咯，因此迄只小艇就去岸边。因转来时阵，甲阮的忧愁变成欢呼雀跃，甲阮的即个忧愁变成欢喜吼。五方迄寡人对北平落来，并且有福州市的最悬统治者的数节吼，即个大赛吼。早着两张嵌有封印的批同齐来，一张是父王靖南王殿下。另外迄张是军队指挥官大清礼部院，叫做李帅泰要交福尔摩沙岛的长官的即个数节吼，就是迄个数节吼。根据阮所会当观察得到吼，非常公开，希望阮会当同齐来消灭迄个反抗的背叛者国姓爷，原谅善的上帝，互阮的帮战者公正来处罚毋捌听过的独裁者国姓爷，并且互其他无认捌上帝的人伫阮面头前吼皮带即个袅带吼，即个看起来毋捌海水幽默的即个使者吼，这什么意思？看起来毋捌海水幽默的使者。海水有幽默吼，就是毋捌海水啦吼，对海无解释的即个使者，充分表达愿意提供帮助甲友谊话了后，就要求要离开。阮就为着伊的善意的提议，赠送伊一匹几年的麻布甲一个千里镜。伊欣然悦纳了后，就坐小船去岐山，阮为伊来鸣炮三响。即个代志了后，等到留伫遐的人也拢上船，就启程航转来台湾，望上帝带领顺利转来到厝地。即个哈特沃阁下也甲 Hurt 先生甲 Clark 先生去详述福州市内会时阵所记载简短的技术交代互阮，内容如下。过来是即个另外伊所转述的两个先生啦，毋知啥物人吼，我嘛毋知是啥物人吼。Hurt 甲 Clark 先生去福州吼，早登来消息。今年10月16号，阮奉着哈特沃阁下之命出发，要去启动各种可能的方法来消灭敌人国姓爷吼。奉了这个命令了后，就摕着白旗航王英灵下落地去。偌久了以后，有几啊踢坦的骑兵来岸边了解阮的情形，就真热情欢迎五方迄寡人，甚至真友善来甲因家己的马让互五方的人骑。五方的人虽然真有礼貌一个婉拒，因也是坚持爱互五方的人骑。五方迄寡人就对行路改做是骑马，拄着两个显要的人骑马因迎面而来，这两个人真礼貌陪同因去当地长官的骑家，迄个长官名叫做迪亚。对，注卡第7条，看卖。讲迪亚可能毋是人名，是老爷的爷的闽南音。嘛差伤多，拜托。哇！我今仔日这篇读了时间就差不多够啊。
我9:25啊，9:52分，剩8分钟，这篇读不了。好，读偌济算偌济吼。到遐呢，被安排坐伫个长官正手边的一只椅仔顶，由5方的人弹奏一种弦乐器做助兴。迄种弦乐器叫做 Singlair 吼 ，Singlair， 并且含其他的人啉一小杯啊茶了后，5方的人就当地统治者上水迄个长官致以问候，并且以这个名义赠送因2担几年的抹布。一担的印花粗棉布，或者是翻译做粗大金棍，含一个内面装有一个日晷，哈，日晷，日晷啦，吼，插一个日晷啊，吼，日晷嘛是会使啦，拢会使。内面装有一个日晷，一个小罗羹就罗盘吼，罗盘含一盘吼，就是一间的西班牙葡萄酒，小象牙桶是啥物意思？好，会对个注卡地背看卖啊。应该讲这个小象牙桶应该是指有这个。有即个鑲象牙的水桶啊，吼，顶头有鑲象牙香吼，香是头做香吧？啊，头做香吼。香啦，但是白话音啦，拢讲香。并且呢，互伊了解讲阮的要求甲目的了后，伊看起来非常的欢喜，和其他人同齐食了中昼，5方的人就请求，互因来去上船来落船离开啦，吼，以便转去。哈特沃国下报告吼，落船是台语讲登船而报吼，红报，以便转去哈特沃国下来报告。对此，迄个长官非常亲切来婉拒讲，因也袂当真适当来款待5方的人，互伊感觉见笑。但是希望暗顿含一场即个配影戏，会当互因搁较即个惬意愉快吼。惬意于这个，我就学袂读啦吼。惬意，我看嘛，惬意。惬意是叫做夹吼，读做分调夹吼，夹就是欢喜畅乐吼，合意得意吼，叫做夹吼，会互因搁较夹意愉快吼，就是啊，恁讲。讲要走啦吼，要走啊！卖啦，安尼我歹势吼，交胎不久啦吼，暗头佫留落来食一下暗顿吼，佫看一下戏吼，安尼会佫较惬意愉快啦吼。而且呢，有定明仔载透早就会接到大官的命令，只是讲要安怎来安排，互5方的人会当得到佫较大的满意。看起来代志是必须爱安尼办啦吼，所以5方的人就去即个城市四过行咧，看到即个城市的城墙真大，但是城内建造了无好，而且已经真老真旧吼，真破，规啊路真直，路顶佫袂少人咧做生意吼，这为什么含之前观察的差无共？之前讲无人咧做生意。好，隔当日早起透早天光，英明长官就甲阮讲，泉州府的官吏希望讲，因会当亲自去一殿下遐，若是看到因毋是海贼，或者是雷动海贼的无赖，而是正直善良的人，就会互5方会甲5方提供协助，
即个长官安尼讲了后，吴方的人就应讲，因无奉命上北，袂当，毋过会当去请示丁氏，因必须要听丁氏的命令，所以就遂决定要去落船吼，以便请示即个代志要安怎做上好。即个决定，长官总算符合。虽然讲伊烦恼讲阮袂转来，会家己离去吼，会家己离开。哈罗阁下听了顶面即寡话了后，决定要互吴方迄寡人搁再行往岸边，以便去见上述迄个大官。因搁再去到营陵了后，向迄个长官充分表达因要奉命必须要行往淡水甲鸡人的理由，也表示一定会忠实执行因的任务，并且表现阮是广为人知的出名的荷兰人，阮打算毋但要互伊满意，也打算要亲自去互泉州府城的大官甲指挥官感觉满意，请伊尽量较紧安排出发的代志。即个长官就非常满意，命令人安排出发代志安排好了后，就骑马由一个官员陪同，由几啊骑兵带路出发前进。沿路看到真侪砖头，也经过真侪美丽的稻田。讲实在，即个土地看起来遮尔可爱吼，而且遮尔肥吼。阮徛过一座长长的桥，桥的两头拢有坚固的骑楼。即座桥实际上是用 Blue Wall Saken 所建造的。啥物叫做 Blue Wall Saken 啊？第10个字卡。即座桥应该是洛阳桥吼，一种Blue Wall Saken 是一种欧洲古老的教堂，伫哪里用来做大石木牌的石材吼，就是种石材啦。讲即座桥呢，实际上是用即种石材所建造的。即种石材每一道约有20尺到25尺，吼，就是6公尺到8公尺长。即条路到泉州府城的长度约有1里半，但是阮到迄个城市里以前已经是顶半暝的10点啊，吼，所以迄个城市的城门早就已经关起来。就由一个掌门官带吴方的人去市郊一个市民诶徛家伫遐过暝。好，咱读到遮啦吼，读到遮，即读到一半吼，咱明仔载希望明仔载会当读啦吼。再搁继续来看，因一寡人要去见泉州长官的情形吼，要去搬救兵啦吼，讨救兵。好。读到遮，看卖啊吼。哦，3年礼拜吼。OK， 无啥物笔记吼。OK， 安尼咱读到遮，我来关房咯吼。那明仔载再搁来继续，感谢各位。好，多谢阿管，多谢大家。